蒋万安在脸书跟大家报告说自己是已经确诊阳性了，他也透过直播来跟大家报告，一块来看。也就是刚刚我已经知道我 PCR 的结果是阳性 ，CT 值21。那目前的身体状况其实都还好，就很像感冒，大概流鼻涕、咳嗽，然后头有点胀胀的，就是真的就是像感冒一样。好，看得出来蒋万安的头发是有点凌乱哦。那他也表示说，办公室所有的同仁都已经进行快筛，也启动了预防性隔离，也做了清消。那么在这段隔离期间，他会好好休息，也会呢不定期的透过脸书直播来跟大家报告他的近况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